在这首新歌啊马上发行当今之际，我得先拜拜我佛哥啊，希望我佛哥能够保佑平安，这首神曲能够走进前三，佛哥威武，上山打虎啊。那么好啊，下面一首最新的原创的歌叫做断了变了，送给你们，希望好朋友们能够多多转发，多多点赞，给你们爆卷了，老铁们一定要转发呀，一定要留言，一定要点赞。好了，开始这首歌，变了，断了。你说过已经是过去了，为何还要给我期待？你说你已经找到了你的真爱，为何还要回来找我？难道我的感情真的是你能说来就来，说走就走的？问问你自己，真的珍惜过我吗？百姓控制控制情绪啊，那是一次相逢，丢了所有的疼，少了心痛，结了伤疤，忘了从今的他。就是一次相见，却有太多思念，你的容颜，你的微笑，无形之中浮现。有你就有世界，爱你胜过一切，我以为这镜花水月难以抚平撕裂。又是一暗夜空，拼命抵挡寒风，我是真没想到你把分手留在心中。一边的颤抖，我就像个小丑，还在笑着承受，可是你远走，不能与你为伴，听说你已泛滥，信了一次海誓山盟，最后还是背叛。落了一滴眼泪，成了他的滋味，纵然一路向前，还是无路可退。想念红颜的笑，让我难以忘掉，可却没有想到那是一杯传承毒药。思念涌上心头，想起你的温柔，这一生我只为红颜，其他别无所求。是我真的平凡，还是真情太难？转瞬之间，太多回忆映在我的眼帘，感情都已化了成灰，我已无力去追，所有伤痛走进心扉，留下只剩伤悲。是我真的无缘，爱了这么多年，我也不曾放手，依旧沧海桑田。还有几次心动让我继续放纵，还有几分真情世人把它歌颂。我没想过重来，情谊都被掩埋，但是那个相识地点让我还在徘徊。断了就断了，变了就变了，但是就在忘掉你的那个瞬间，你又出现了。评论呐，六六六啊！那什么，每天晚上9:32026345，在这里等着你的到来，老铁。好啊，咱们青山不改，绿水长流，好汉，今日再见。